包括1000斤的白米以及运动饮料、盐巴及面条各20箱等等中原普渡生活物资，由基隆市议员施伟正特地媒合金虎爷行善团致赠给仁安基金会基隆平安站，协助仁安照顾好需要帮助的寒士们。如果可以的话，一定是越来越多的行善一起去做，然后带领我们底下的弟子，还有更多的善心人士一起去做行善的部分。有许多的普渡物资能够捐赠给仁安基金会，来照顾这些社会中的弱势底层。那希望大家在饱餐吃饱以后呢，能够转化为生存的动力，然后呢，进而让自己向上提升，能够找到一份这个很好的工作，或者是能够让自己的人生在保持着一点希望、乐观，那让我们这个社会越来越祥和。对于施伟正议员和金虎爷行善团的爱心，仁安基金会基隆平安站代表韩氏们表达由衷的感谢。仁安基金会平日服务的这些韩氏身上，因为我们每天都有做这个午晚两餐，让他们可以供餐，让他们饱餐一顿。那透过这样物资的捐赠，那我们在半年内可以有仓库能够有充足的这个物资，可以来照顾这些基隆在地的一些弱势朋友。也透过这样子的行善团，可以让基隆的乡亲可以知道说，原来基隆的乡亲可以透过本乡本土的爱心来照顾本乡本土的寒士。那我们机构可以更透过这些物资，能够将这些信众啊，或者是一些善事朋友呢，他们的爱心可以透过我们来交给这些需要的寒士手上。仁安基金会基隆平安站进一步指出，社会各界的爱心是寒士们努力再起的动力，协助他们找到一份好工作，有安稳的收入，让社会更祥和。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